大量的微生物。微生物就算在加热的时候过滤掉了，但仍然会有比较耐热的毒素留在食物里面，不会被分解。正确的解冻方法应该是把食物从冷冻室拿到冷藏室，在冷藏室里适度的温度不仅能解冻，而且氧化、微生物繁殖都会受到限制，这样才是最健康的。第4点就是洗衣机，很多人以为洗衣机本来就很干净了，不用清洗，其实这样是不对的。有关数据表明，超过3个月不清洗的洗衣机里面的微生物大肠杆菌检测率高达 99.8%， 注水20分钟以后，霉菌素更是高达每升6000多个。听到这儿，是不是很多朋友打算请人回家帮你清洗洗衣机了？先别着急，听我把话说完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家政公司内部正在使用的一个清